好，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97年指考第五题。那我们先听一下 Battle 老师的英文发音。Last winter's snowstorms and freezing temperatures were quite A. fundamental, B. extraordinary, C. statistical, or D. individual for this region, where warm and short winters are typical. 好，那这一题的话，我们看到它前面讲。啊，讲到 snowstorms and the freezing temperatures， 对，那一个是暴风雪，那另外一个是怎样非常冷的天温度。OK， 那后面又讲到说 warm and short winters are typical。OK， 那所以代表的话是不是说什么？前面就是说去年这个冬天是一个怎样？是一个不正常的现象或是特例。为什么？因为他讲说这个地区啊、一般来讲的话就是说 are typical， 就是说啊、一般正常的情况下的话是怎样比较温暖，而且啊、冬天是比较短的，就冷的时间可能没有那么长。 OK， 那所以我这一边的话，我是不是就可以从这个对比去推论说，诶，这里啊、这个形容词我们要填的就是有点像是啊、异常，或者说啊、不太一样。 OK， 那你看哪一个字有这样的概念？ Fundamental 这是基础的，那肯定是没有这样的概念。那第二个字，这个我们听一下大家发音 Extraordinary。 对，那这个 Ordinary 就是啊、普通的平常的。那 Extra 这是一个字首， Extra 这代表超出的意思。对，那你如果超出一般正常的很多，那你是不是就是什么，这个字就是啊、非常的特别的非凡的。 OK， 那所以这个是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为什么？因为它就是怎样，这个冬天跟其他冬天都不一样嘛。 OK， 那你看第三个 C statistic好，那第三个这个字我们也听一下它的发音 statistical。 对，那这是统计上的 statistics， 这个就是统计学。那这个边是一个啊，它的形容词。那第一这个 individual， 那这个是当然是个人的。 OK， 好，那所以的话我就知道说 ACD 这个都没有这种就是说啊不一样非凡的，跟人家不一样或说特例的这样的概念。那我们的答案就是选了这个 B，Extraordinary.